在各位同学完成了注册成为脸书的开发人员之后，那么我们就可以来进行第二步的操作，取得并延伸账号存取权杖。为什么会有这个步骤呢？因为脸书的应用程式，事实上就是代表了使用者在脸书上的操作。所以，如果你让应用程式拥有你所有的权限的时候，哇，就这非常危险了。所以，事实上，每个应用程式就必须要定义好它能够在程式里面所能够存取的权限，这个我们称之为存取权杖 （access token）。那 access token 实际上呢是一个很长的字串。那么在 Graph API 里面所使用的是 HTTP protocol 的这样子的一个传输协定。那么在它传输协定的沟通的过程里面，就必须携带这个 access token 这个使用权存取权杖来进行这个脸书的操作。所以每一个 Facebook 脸书那个记录了每一个 access token 存取权杖的这个所拥有的权限，代表的这个应用程式，然后以及它的使用的时间的限制。所以我们才会产生我们现在要第二步取得并且延伸这个账号的存取权杖的这个动作。那么，所以我们可以在这个脸书的 Graph API 的 Explorer 来管理我们的 access token， 它相关的连接就如同现在页面上所示的第二个连接 https://develops， 然后 facebook.com/tools 底下的 Explorer， 那么我们就要来进行这个存取权杖的操作。请各位同学就在您的浏览器的页面上现在就在键入这一串网址。好的，各位同学成功的键入网址之后，你的浏览器的页面就会跳到了一个图形 API 测试工具的一个这样子的页面。好，相信各位同学也有看到。那么同时在这个页面的右边，大家有没有看到有一个按钮叫做取得权杖？这个时候就是我们所讲的我们要取得我们现在一个特殊的存取权杖。那请各位同学点一下这个，在点一下这个存取权杖的之前，我们要选取适当的应用程式。所以以我们刚才所创建的阿米巴来讲的话，我们要先选择点选阿米巴来当成是我们要为阿米巴这个应用程式来设定它的存取权杖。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按下这个存取权杖的这样子的按钮。那么按下来之后呢，那我们在画面上面呢，我们就会看到就是我们要两个选择，第一个是取得用户存取，然后第二个取得应用程式的存取权杖。我们首先点选是第一个取得用户，就是以我刚才所登录的这个用户，然后呢它的存取权杖。那点选之后，那么画面上会跳出你要选择的适当的一个权限。那么在我们等一下要进行阿米巴来进行推文发表的这样子的功能来说的话，那么我们要让它勾选的是它有可以发表 publish 的 action 的这个功能，然后请大家帮它打勾。然后还有以及这个 user manage group 在这里。好，在第二栏的右下角，它代表的就是你可以适当的可以在社团里面，然后呢来进行一些活动的这样子的一个权限。那么在我们设定完了这两个权限之后呢，那么我们就点选取得存取权杖。同时在我们点下这个按钮的同时，脸书会再一次的提醒我们，我们要让我们的应用程式得到我们的一些权限，所以它有一些这样子的一个警示然后来提供给你参考。然后呢，我们继续点选以我们的身份，然后呢继续。好，阿米巴就是现在我们的应用程式，未来可以替代我这个账号在脸书上发表推文。然后我们继续按确定。那么同时，阿米巴这个账号同时也可以进入到我这个账号所管理的社团，继续按确定。好的，在我们按完了确定之后，我们的页面又回到了我们刚才的图形 API 的这个测试工具的这个页面。但是不同的地方就是，大家在看我们这时候的存取权杖这一栏，好，就多了一串非常长的一个字串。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刚才讲的，这就是我们的存取权杖。那在这个存取权杖
设定完成之后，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利用这个存取权杖来进行发文的测试。那这个发文的测试呢，那么我们要操作的就是利用这个中间这一行操作的这个视窗。那么我们要点选的是把 get 改成 post。那么同时，由于我们是要利用阿米巴这个应用程式，阿米巴应用程式在我们的脸书的账号上进行推文，所以我们要进行的是，我们要写入的是讯息，所以我们选 me， 然后底下给它改成斜线 feed 问号 message 就是我们要写入的讯息。讯息写什么呢？譬如说讯息我们写 happy 阿米巴 happy 阿米巴。好，那在我们写完之后，我们进行提交。这个提交的动作，如果在成功的情况之下，它就会出现了一个 ID， 并且这个出现了一串这个编号，那这是代表是你的脸书的发文的这个 ID。同时，我们再跳回我们的脸书视窗来看看发生了什么变化。好，我们更新一下这个页面。好，各位同学，刚才我们的这个脸书发文测试，如果一旦成功的时候，那么我们就会在我们的脸书的账号页面上面就看到我们刚才所建入的这个推文，那就是我们刚才写的是 Happy Amoeba， 那么就出现在我们的脸书页面上了。好，接下来我们再回到我们的图形 API 测试工具上面。那由于呢，这个我们刚才讲到了，就是脸书呢怕你的这个存取权杖呢，那有很多误用的状况，所以它本身存取权杖是有时间的这样子的一个限制的。那么为了要让我们可以进行比较长时间的操作的话，那么我们可以利用 SS Token 的 Debugger 来检查这个权杖何时到期。相关的这个页面呢，就要请大家跟着我，然后呢进行第三个连结的一个点选，也就是我们要点选的是 https://develops.facebook.com/tools 底下 debug SS token 这个网址，因为这个网址才能够让我们来查询我们刚才这个所设定的存取权杖什么时候是它的时间到期日。好，请各位同学来点选这个网页。好，各位同学如果成功的开启了这个网页之后，我们来稍微比对一下。在这个网页进来之后，我们会看到是它首先会出现了一个存取权杖侦错工具的这样子的一个提示。那并且在这个存取权杖里面已经有一个存取权杖，已经有一个权杖在里面了。好，EAA 开头的，我们来比对一下刚才我们所建构出来的这个阿米巴的存取权杖，也就是 EAA 开头的。好，就代表我们现在想要看的的确是同一个存取权杖。那在它底下，各位就可以看到，在它的底下有非常多的相关于这个存取权杖的一些的相关的资料，好，包含了它的应用程式的编号，然后使用的类型，然后到期已认证到期日等等。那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尤其是在到期日，现在大约是还有1个小时的时间。所以大家可以知道，在我们刚才存取权杖没有进行任何设定的情况之下，这个存取权杖将会在1个小时之后，然后就会失效的。那为了能够让我们来进行比较长期的一个使用呢，我们通常呢就要进行延伸存取权杖的这个样动作。那么它在哪里呢？它在下面点选延伸存取权杖。那么在点选了延伸存取权杖之后呢，它有时候脸书会跳出一个页面，要求你要输入密码验证，或者是像我刚才，因为我们刚才输入过密码验证了，所以并没有再重新的跑出这个画面。那不过在我们成功的申请到了延伸存取权杖限制之后，现在我们的新的长效的存取权杖，然后呢就会在6月11日才到期，就延伸了2个月的这个使用的时间。好，那同时我们再点选右边的除错。各位同学，我们在点选右边的除错的这个画面之后呢，然后呢，你就会再次的看到，再次从这个存取权杖的侦测工具的这个页面，就可以看到我们这一次的到期日，就从原来的约1个小时，然后呢延伸至了约2个月内。然后呢，同样的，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存取权杖的部分。根据这个脸书 Graph API 的文件，每一次使用这个存取权杖，脸书都会在
这个不固定的时间重置这个long-lived token 为2个月，所以应用程式只要一直在有使用的状况，就不用担心有过期的问题。那通常是在你不启动然后不动作的情况之下，才会产生过期的问题。好，那同样的，相对的，如果你有一个应用程式很久都没有动作了，那么你就必须要重新的向脸书索取一个新的存取权杖，这样，而且新的存取权杖的值一定不会跟旧的存取权杖的值一定不会是同样一个字串。那以上呢，就是我们的第2个步骤，取得并延伸存取权杖的动作。